心肺復甦法，嬰兒。首先，急救員考慮環境係咪安全。現場環境安全。BB 應下我啊！有 BB 暈咗啊！有冇人過嚟幫我手啊？檢查口腔冇異物，按壓、托顎，暢通氣道。用5至10秒時間檢查肱動脈同循環徵象。04、05、06、07、08、09、10。呢位小姐啊 ，BB 冇呼吸冇脈搏，麻煩你幫我報警叫救護車。如果附近有去顫器，就拎埋過嚟幫我手，唔該。BB 冇脈搏同循環徵象，立刻施行心肺復甦法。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30。每壓心30次，吹氣2次，為1次循環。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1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。用中指同無名指嘅指尖扁平部分，手指挺直，垂直壓下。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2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30。如果 BB 仍未有復甦徵象，繼續施行心肺復甦法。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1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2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30。51、52、53、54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、10、51、52、53、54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、20、51、52、53、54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、30。繼續施行心肺復甦法，直至醫護人員接手施救，或者 BB 嘅情況有所改變。